奇耻大辱。一天，阳光普照，鸟儿歌唱，最重要的是，我的染发完成了。再见，昨日的金发，你好。该死，该死，该死！我还年轻，我不想死啊！不是小伟，我需要染发剂，染发剂呢？我的染发剂，我的染发剂呢？金发是最好的，金发是最好的。怎样？至少不再是蓝色的了。一定得换，一定得换，换！简述造型，我需要镜子，我需要镜子。哦，树雕艺术。小伟，我应该是这出买为换的荒之地的时尚天后。别人看到我的头发会怎么想？我变成了这个样子。以为我们成了日本的快打旋风？不，我会成为丛林的笑柄。别在这看着，快点帮我想一个办法。这有用吗？不。这个？不。这个？不。我欠一只非常生气的狐猴一个解释。好了，给我奇迹吧！哎，真是个奇迹！哦，我在你蓬松的绿色头发里见到了原著武士格拉汉爵士的形象。不过你的头要是转成这样，就像古气武士了。我是个大小饼。哦，那又怎么样呢？大家还不是经常取笑我？总之，你必须逆来顺受，我就是这个样子。你当然是这样，你又没什么损失，我可是有声望的。绝不能让别人看到，我必须保有我的尊严，遮盖这个耻辱。用这顶帽子？这可是真正的天鹅绒，它无所不能。哇，真不错啊！你的帽子真漂亮，布兰妮小姐。不只是时髦，还有很好的保护作用，可以防止有害的紫外线伤害到你的皮肤，另外还可以透视你的心。对，是真正的天鹅绒。你看，小伟，我就说吧，我是个笑柄。哦，不要紧，布兰妮，照我教你的那样做，逆来顺受，见风使舵。好啦，请你转往这个方向，回到这里。布兰妮，布兰妮，没用。不，我这辈子再也不走出树屋。别这样，布兰妮，外面是阳光普照的世界。对，只有阳光。对，整个世界的人等着要笑我。不，没有人会。好怪的头发。严格的说，他不是人。难道你要永远的待在这里吗？对，待到大家找到比我的头发更可笑的事情，大概只要10年左右。要这么久吗？好极了，不然你要等到大家找到更好笑的事情才能复原，所以我是要让另一个人更加丢脸就行了。哦，天才！可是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个？我总得找个人说呀，可是我又不希望我的秘密计划泄露出去。可是现在我知道你的计划了。对，但是你不会泄露的。下次我就要吞掉你。的确是一顶漂亮的帽子。嘿，阿德，你好啊！罗拉，别在台上，这是这一整天最好笑的事儿了。好笑到你们已经不记得布兰妮那绿色的蓬蓬头了吗？等一下，布兰妮有绿色的蓬蓬头，谢了，我差点忘记了。真是太悲哀了！要是让大家知道那种丢脸的感觉，他们就不会这么讥笑别人了。要是大家知道，阿德，你真是个天才！谢了，小伟，你是等我想到了再告诉你。
现在走过去，再说一次。好吧，可是我认为位置不同不会有什么。这实在是莫大的耻辱。抱歉，阿德，你给了我一个主意，要让布兰妮不再觉得丢脸的唯一办法，就是让大家都丢脸。你说是不是呢，袜子先生？啊？你想吃我？别逼我真的付诸行动。太丢脸了！我再也不讥笑别人了。如果我的心有一副好嗓子，我将唱出“我爱你”，你真好。我爱你，你真好。我知道我们老是争吵，可是很高兴我们有共同的嗜好，打扮成幻想中的人物，举行模仿大会，让大会开始吧！哇哦！哦，发生这么多丢脸的事情，幸好我绝对不可能被羞辱的。播放影片。哦，贾斯巴，妈妈真以你为荣。你为什么这么残忍？我的工作完成了，该去告诉布兰妮好消息了。拜托，布兰妮，我要让你看一样东西。我不是开玩笑，小伟，我不离开这屋子。要是我保证没有人会取笑你的。你要怎么保证呢？我的话就是保证，我的话1级棒。巧克力布丁也1级棒，可是我比较喜欢木薯粉。等到冬天来碗热汤的酒。好吧，我去。当当！方圆数里内没有人记得你那难看的绿色蓬蓬头。对，没有人。我记得，快，布兰妮，快羞辱我，免得计划失败。计划？什么计划？好，你要是不羞辱我，我就自己来。好吧，现在开始残忍的自我羞辱。裤子反穿，鼻孔喷出牛奶。袜子不好说话。快，布兰妮，快讽刺我，讥笑我，羞辱我。小伟，你到底在做什么？我想帮你，布兰妮。我以为只要我羞辱每个人，就没有人可以取笑你了。可是我居然忘了羞辱我自己，我会毁了这一切的。你羞辱了每个人？难道我还不够缺乏自尊吗？我比你丢脸，不，我比你丢脸。我不敢看你的脸，陌生人，因为我再也没脸见人了。可是如果你来自遥远的地方，尽管把我当自己人耻笑，没关系。小伟，怎么着？我漏了什么人吗？只给我看，我立马羞辱他。不，我只要你拿我的帽子。你的帽子？可布兰妮，你的头发。丛林动物们请注意，不必再躲藏了，我要让你们看一样东西。不管你们受到怎样的羞辱，我保证都没有这个糟。这么让人丢脸的外表，你为什么不像虎虎宝宝那样跑去躲在树林里呢？我们偶尔都会被人笑，但不能因此就气馁。你必须顺其自然。说的对呀，要浪相我谢谢，这正是我想听到的。我跟你学的。对，可是由你说出来，不像满脑子胡思乱想又烦人的幼稚小男孩的胡言乱语。你要帽子吗？我来捡。你们还没有学到教训吗？嘿，布兰妮，我的裤子给你。真丢脸。